型男大主厨，冰箱大扫除，主厨创意考验赛。晚安。非常欢迎观众朋友在每天晚上7点钟准时收看《型男大主厨》。是的，今天睽违的冰箱他又来了。今天呢也考一下主厨呢整个清理冰箱的能力啊。有4位算是鲜肉级的人物，鲜肉跟仙女，女神呐，是好。小女神，鲜肉跟小女神，小鲜肉跟小女生都到齐了。欢迎邵颖薇、吴思贤、王晨嫣、陈乃荣，欢迎4位。欢迎，欢迎，欢迎4位，4位联袂要来宣传周五华剧，是不是？对，这是一出什么样的戏啊？剧名叫做极品绝配。为什么叫极品绝配呢？吴思贤，就是因为是以料理为出发点，哦，极品绝配哦，是料理节目。对，极品料理应该就是指料理，绝配是因为总是有爱情。哦，王晨嫣在里面演的是什么样的角色？我是演一个美食评论家。那这里面演会做菜的是谁？只有雨薇一个。是你。我也会，我很会炸鸡排。你是炸鸡排，那你是卖什么吃的？我是卖咖喱虾一口饱。蛮特别的。对啊，所以你会做菜了，其实。不会啊。那你还拿锅子？要演得像就好了。你们在里面演的什么样的角色？我是一个餐饮连锁集团的副总经理。哇，所以你去夜市挖掘一些美食，我处理很多零零碎碎的事情，还有很多家里的事情。零零碎碎的事。你在这个戏里面的角色就是负责处理零零碎碎的事情。是，其实主要是不好说，但是许多零零碎碎的事情要处理。什么时候上档？3月份。但好像还没有一定确定。3月3号。希望这个戏受大家喜爱，好不好？啊，恭喜4位，祝福4位。好了，今天有2位主厨呢，即将来选兵选将了啊！欢迎詹姆士、吴秉承。来2位。为猜拳决定选徒弟，这边可都是夜市级的女王跟鲜肉级的人物，然后那边家嘛，对不对？那边美食家，然后那个就是零零碎碎的，处理一些零零碎碎的。这样子要选哪边？我可以介绍一下，这叫小鲜肉，那叫小碎肉，对吧？小碎肉。2位猜拳决定，剪刀石头布。吴秉承怎么选？吴师傅，陈嫣常赢，可是雨薇也拿了2次果子。我选这边好了。为什么？因为身高比较接近的。不是，就年轻挂的。你打他，我不会来你打他。我们2个他很年轻哎。有这种事？我4级，你更同意啊？我其实也吓了一跳。很难聊哎。哇，你跟吴秉承师傅童年就保养得太好了。我也童年。就分这2组进行第1个阶段，指定食材要大变身，变什么？请看 ，Michael 变身吧。我们做一个东西叫做馒头，馒头就是做甜甜圈，做甜甜圈，好，那馒头再把它切1看3，馒头就把它切细，切碎，把它扁扁的，把它切平，一条像面条这样切大，葱米粉为底，然后加点鲜奶油、酱油、糖、香油跟酱油膏，压成圆形之后，我们就会下锅炸，炸好之后，跟皮蛋放在然后酱在旁边。白巧克力，这个黑巧克力，这个一样就把它切碎，然后隔水加热把它用，都是像酱一样。对，就变成2个颜色。一边做咸点，一边做甜点，看来用馒头变出清冰箱料理，对吴咱俩是一点也没问题。究竟徒弟们能不能顺利做出师傅们的创意嘞？就让我们快回现场一探究竟呗。两边准备把自己刚刚经过整个事前特训的菜名给报上来。先从这边开始。馒头缤纷甜甜圈。馒头缤纷甜甜圈。做甜点呢？对。哎呦，还不错哎。这边的菜名。馒头骰子皮蛋。骰子。那是什么东西啊？骰子。骰子是我去新疆出外景的时候，它其实是用面条下去炸成像扇子的感觉。对，那它其实很好吃，但我用把馒头改成扇子。只有10分钟把这道菜做出来，不管甜甜圈也好，还是骰子皮蛋也好。10发招。好，现在10分钟，差不多。快点快点。计时开始。来，冰箱拿东西快！哎，我拿这个干嘛？没关系，没关系啊，你就切，然后你就我先切了。皮蛋2个，冰箱怎么开啊？是不是？冰箱怎么开？这样你没有去。
我是大家，先这样。你是爽子，等一下你跟杨迪，哎，我先这样。还有跟你，跟他们拿，哎有，邵雨薇是一个蛮称职的房客哦。哎，嘿嘿嘿，那已经下档喽。哇哦，但是我是念念不忘的。要加全部吗？对啊。是我只是问一下，我只是问一下。应该先把面糊打圆了，再把面包放。是啊，我是这样讲。哦，对对对。现在好像不能讲了吧？啊，对不对？我不说会啦，只放一点点而已。对，我就是想说加看而已。不是全部的粉要加进去吗？之前要先问我。对对你们在对。冰箱里面找到了哪些元素可以做甜甜圈的？松饼粉跟松饼粉然后对，还有这个就是什么牛奶、鲜奶油，对，鲜奶油，然后把它做成面糊。你的刀，你知道拿菜刀跟美工刀哪里不一样吗？就是都要小心。对非常有道理。来，隔壁走。来，这很难吗？要越扁越好，他说你们的馒头有什么前处理吗？没有。没有，还是要多扁呐。要扎实，因为你不扎实，它下去炸吃油了，待会酱汁上它整个就糊烂掉了。哦，这是重点在这个地方，所以我才希望他们一定要用这个东西，这样是不是很好擀？会不会压迫啊？不会，你把它压越扁越好，不会压破的。破掉吗？瓶子破掉，我给你拍手。这家不算厉害的，你这个内力也太强了。哦，奶酪不错哦，奶酪不错，就这个，就这样，就是这个意思。对，很好哦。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？不可以再偷提醒，偷提示我也想要。啊没有啊，没有，他没有讲啊，他们讲好大声哦。他一讲我哎，们雨薇，你做的不错哦，加油，好点，有。走来。哎，你拿的是朝天椒哎。对啊，没有是很一辣吗？般的辣椒，我们用一根就好。可是没有其他的。哇，他真的使用了他吃奶的力气耶。要切这么细哦。对，很好。哇，奶蓉你都可以耶。你有在做菜吗？我曾经自己做过什么炒饭之类的，结果吃完隔天就发烧了。食物中毒，为什么？怎么可能？食物中毒。我想炒饭，可是我又想要有点锅巴，但我炒不出锅巴，炒出来全焦了。然后你把它吃完。黑了，是不是？对，有，被结在那个太大块。吴秉承去哪里了？你好厉害哦，这样都可以。哇塞，你后面有眼睛哎。他有，我有啊，你没有吗？大家都有。哦，只是不知道你的是能看的。你干嘛走那么远呢？要不要求救？目前还没有，因为我要帮他们调价。我没有问你。我说目前还没有啊。目前问他们待会调价的时候我再。好，没有，求救，隔壁走。走。现在在切的这是白巧克力。这边要不要搅动？这个是馒头，我在雨薇切馒，你这边要不要搅动？要哎。要。对哦，要哎不。只是要。对，要。快一点。好，怎么搅啊？其实它还没有融化啊。对，它还是有点硬。你没劲儿了吧？没力了吧？有点累。累了吧？可是这样把那个馒头都弄烂是对的哦。对，现在把它切碎继续当那个当面糊是不是？对。再重新弄成一个面团，对不对？然后但是那面团里面是有馒头。 52，好特别哦停，55，往回去。没关系啦，没关系啦，吴师傅，不然你就求救，让他没关们求系啦，救。反正就帮了2秒，待会求救扣2秒就好了。这是什么果干呐？那是蔓越莓果干。对，这等下要把它切碎，然后跟那个白巧克力做结合。哦，对，然后上在那个甜甜圈上面。可以吗？要再加。没有要求救是吧？那边砧板。太湿了，要不要求救？要不要求救？要不要求救？是不是要求救？要不要求救就好了，快点求救！先不要，先不要，先不要，隔壁走。好，先不要，先不要。急哈。再细一点。哎呦，还在切馒头啊？我走了，他会切2片了。把那个压得很紧，哇，他们平常没有拿刀习惯的人，那边把它清走，你那太脏了，不要再过去了。来，王承烟对于把所有东西切碎到很拿酱，先拿好，拿酱。很好啊。好，原来可以这样子。吴秉承师傅，对，你们走那么快干什么？好切多了。对，哇，原来还有这样子。你可以帮忙切馒头。好，这样应该够了。馒头还可以帮忙切啊。多一点点，好吧。好，我师傅，这样子。啊，我跟里长聊天呢。跟里长啊，里长来，你不讲一下嘞？在哪里？对，哎，对，哎，也是村长。你们赶快切完就可以先求救，这样不是还可以教？
皮蛋不用处理吗？要，但是只要切成那个叫做什么月亮形就可以了。我印象中的馓子它是缠起来跟麻花一样的那个，对，它的油温要很漂亮。感觉会来不及耶。要赶快切哦，这个要赶快切哦，求救切啊！前置作业时间已经花了6分钟了，各位。那我们要求救了，我们要求救了。我们要求救了。来，各位走。请准备求救，一起把它声音大声的说出来。邵雨薇同学，来一起说这个，预备起，师傅帮帮我，1分钟计时开始。很湿哎，哎呦，这样可以变面团吗？面团了吧？啊，这个手套太大。你手上要不要？来，加油！哦，其实它这个有点要让手有点不沾。那真的需要很多粉。要弄到不沾还少嘞。好，哇，你求救的话就揉面团就好了。没关系，我做给他们看，我做给他们看。把它先做，然后你就是做成一个圆圈的部分。好，这边再塑形。要不要再揉成团啊？揉到。好，因为沾干粉搓成圆球状压扁，中间撬个洞就行了。对，这边弄塑形哈。好，哎来这边搓起来。哎，对对对对对。好，油温已经起来了哦。好，油温起来了，油温已经起来，已经在水中高油温了。旁边部分要做好。好，就这样放进去，这边一样那塑形。炸到什么颜色？哦金黄。现在就用小火去炸它蓬起来，它慢慢蓬起来，然后上色。谢谢，辛苦你了，非常好，好不好？好，这个好了就放旁边。好，然后白巧克力就把它上上去。好了，交给你了。啊，上上去之后，这个弄好之后放那个袋子哦，放袋子哦。好了，好，袋子准备好了。为什么要给它搞一个这么？小心手，小心手。其实我们比创意菜，那创意菜我们希望说，我跟詹姆斯一组的话，我们的创意菜应该是好看的。搓圆球状。你要小心那个颜色对对哦。，那轻轻压扁，轻轻压扁。好。对对对对对对对，那掐个洞 ，OK，按那点冷才放。你可以拿人家扁一点，拿人家冰箱干什么？王晨烨，再扁一点。哎，可以。是拿那个冰箱拿不拿油不能。有吗？好，就这样，就这样。好没关系啊，很棒啊。为什么要偷人家的上？面有全部有洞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。然后这个记得翻。好，这边求救完了，隔壁走。颜色差不多就直接拿起来。好好。等一下再帮你求救吧。要不要求救？来求救，没关系的，求救，快！来，一起说预备起，师傅帮帮我，1分钟计时开始。你们可以再帮他一下。那不是你可以用说的哦。好，这个要把它炸开哈。筷子来，你帮我一个忙，把它拨开，把它弄好。把你放回去。好啊，我那边赶快帮你调价，你把它拨一拨。好，颜色稍微有点变就记得叫我给哦。他拨，你给他拨，你赶快去调价。那你这个好了，就把它翻一翻。炸薯条。对。你的酱是什么意思啊？它有什么样的酱？那这个你不是开了？这什么酱油膏？这是酱油膏，一般他们是没有酱油膏啦，可是我这边放了酱油膏，因为我喜欢吃啦。颜色变了，还不够。还没，再等一下下。薯条真的。放糖，放酱油，放酱油膏。啊，胡椒赖博体啦。胡椒在这边。胡椒在你前面啊。就是这个动作，弄不用。这边有没有？类似炸法。颜色有比较上色了。再等一下下。手感上酥不酥脆？小的。感觉很酥脆。肯定酥脆。要不要试试看？这么硬，捞起来。要不要试试看？好，捞起来。这样子。好。放在上面就好了。好像薯条哦。捞快点，不然会焦掉。到了。就直接倒比较快。不要倒，捞。里面有那个力气。好，可以啊，这个可以的，这个可以的，这个可以。好 ，very good，还没有好。 ，perfect。要注意一下。这是白馒头，它没有甜甜的哎。对啊，可以的啦，这可以。还蛮不错的，脆脆的，可以当薯条哦。这个就够。皮蛋是个什么酱？皮蛋。那稍微放旁边。剩下最后1分钟了，赶快摆盘。那边还有一个皮蛋我们关注隔壁哎，还有香。嗷嗷待哺的朋友来。还有一颗皮蛋啊。皮蛋先这些，然后皮蛋放这边。哎，炸开还蛮像的嘞。那个很漂亮。哎，蛮像的哎，可以。雨薇，嘿，觉得不错了。这蛮像的。对，有个小乐。那果干在哪里啊？果干在这个里面啊。对啊，用这个去顾那个白巧克力里面，然后上面也可以点一点果干。果干在白巧克力里面。对啊，第一个它也解腻嘛，因为黑巧克力只是用来拉线就它多一个颜色缤纷感，可是它油温都不能拉高，对不对？要慢慢炸，才会透，也不能太低，太低它也吃油。现在有点，现在是母火。
是不是有点太低？还是它巧克力米要堆在一边吗？还是均匀？堆一边比较漂亮。油温可以大一点。走这边。你连火会不会开？这个2个锅怎么赢的？感觉怕会有点吃时间剩下30秒，没什么瓦斯。 30秒。哎，那边这装饰边做的特的别复杂。装饰的很漂亮。这好像你们俩有没有很有成就感啊？有点黑了。你俩是不是很有成就感啊？我们两个是那个怎么讲？小兵立大功。小兵立大功。对。你这样子自我感觉良好有多久了？因为大概有3年多了。时间到，这个差不多。时间到了，准备收尾。好，他们做的令人感动，因为这非常的复杂。好难哦。请上桌看一下你的馒头大变身变成了什么样子了。哇哦！先吃咸辣的吧。好。先加。馒头好脆，好好吃哦。哇，薯条3兄弟。很像哎。哇，很厉害。那我不知道是馒头。超开胃。这样可以再辣一点。啊，放炒店椒。吃这个，有的像圈，有的像饼，蛮特别的。因为他们是独一无二的。对，独一无二。对。对，handmade 哦，这说。好好吃哦。真假？甜甜圈，有点出乎意料，它很松软。我以为很硬还是什么？没有，因为靠的就是馒头，馒头是松软的，是馒头把里面然后撑起来。好好吃哦。很好跳舞了。它为什么这么刚做的时候松软没有觉得会这么好吃。松饼粉，还有面粉吗？面粉没有，面粉是后面再加进去，因为鲜奶油前面加太多了，所以鲜奶油不能加太多，对不对？对，不用加太它多。整罐加的跟赈灾一样，就到。不是你来，那是一直跟他聊天，他就一直哦。原来是你。你对，没有啦。我的工作不就跟他聊天吗？我错了。这是美丽的意外，会更好吃。第一阶段创意大变身，馒头获胜的是1、2、3举牌。阿基师总结，这边整个创意点在结合的时候是令人为之一亮的，所以刚刚一上来我就跟吴老师讲，我说哦，你这就怕哦。那么又怕腻的话，这个酸果干呢也做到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平衡点，啊，所以这个是非常有创意的一个东西。2-0，暂时领先。第2阶段，下个阶段是3，干嘛呀你？好，开心。下个阶段是创意宴客菜，而且有3张票，不要被逆转了。好，了解吧？先敲嘞。因为陈哥说了这句话。创意宴客菜，请介绍。宴客菜，明月油饭，油饭吃了。就味吧。这油饭我们变成就是韩式料理，把蛋一颗面粉跟水，五花肉片，这个你就把它像这样子把它叠成一片一片一片，好，像火锅盘。对，蛋跟面粉先放这个油进去，它就这个炒好之后倒油饭，这个各加1大匙，把它盘均匀。这样子这边留1公分，觉得刚好会是1圈，然后它沾的粉才是3大，大完起来，然后先炒开到。所以我们等于把这些料铺在肉上，对，就把做一个形像寿司的圆形样子，就把它卷起来，就来就下锅去煎。看来这回吴展两师设计的料理都不会有难度的。邵雨薇队会再次获胜，让王餐院队吃下半张吗？谁又能把锅子给移回家嘞？创意宴客菜会做出什么内容？好，目前暂时落后的先说。蜜月天妇罗。富罗是日式那种天妇罗，听不到。然后放油饭。是有关于日哎呦，式这个特别哦，光听就觉得他特别。应该想就用那个，是因为既然是宴客菜嘛，那有时候我们为什么就是在坐月子的时候送油饭嘛？对，但有时候可能坐月子你要请客，那我们用一种不同的方式来呈现油饭的感觉，那是那种就是反正就坐月子蜜月的感觉。天妇罗哎，难道会是炸饭团吗？蜜月天妇罗，来这边暂时领先的吴思贤、邵雨薇带来的菜名叫做韩式起司烧肉饭。干嘛说那么心虚啊？因为不知道念起司还是起士。念 cheese 就好了。好，明白了。
好，他们还是 cheese 烧肉饭。宴客菜哦，10分钟，中间是不是可以求救做1分钟？可以做，做1分钟，中间一样是不能讲话的，是吧？好，对， 10分钟计时开始。来，哪里有？我跟你讲，全拿了。怎么都打不开，好，这个是很刺激。咋样？而且是通常在冰箱里面的东西，到底能冰多久？像我先的没关系。以冷冻库跟冷藏库的区分的话呢，我们在法令里头曾经叮咛我们哈，肉食类的东西都会要有日期的标示。对，两位我们都是在。我觉得在这边聊天感觉还不错。他们在做菜的。邵雨薇是多美的背景啊！第一次在桌前聊天，感觉还不错哎。那天也看到一个新闻说，因为我们时常会吃剩的菜再拿去复热，过度的一直复热，其实对硝酸盐会出来，对，会有一些致癌的物质。对，我才知道。你只要记住一件事情啊，冰箱冰在里面的东西不能超过60%。哦，对，影响冷藏效果。对，所以在保存它的新鲜来说的话是很重要的。然后再者是需要冰的东西、冷的东西冷藏，尽量往下面放。要不要先热锅？因为热空气上升，冷空气下降，所以冰箱冷藏下面是最冷。哦，这也是要很注意的部分。后悔问不这件事，喜欢知道那么多冰箱的事，就当我没听过。好了。有香油好了，没有，你在注意你的。大家好了，不要再讲了。没有，你看他香油在看。刚才摄影师有撞到你吗？雨薇在切东西很利落哎。哦，家里完全是个敢爱敢恨的人。这跟这有关系是不是？对，那不然呢？切得很细碎哦，非常好。那当然。你也炒得很好啊。你拿手菜是什么？我吗？你爸？我没有拿手菜，蛋饼吧。有，我不知道你家爱吃什么。有，我喜欢做蛋饼。啊，我之前有做地瓜球，我的拿手菜。那谁切的那个？什么？雨薇切的啊，雨薇切的。真的？高丽菜我切的，他切的啊。还有那个。现在他在炒的这一锅你切的？菇是我切的了，一起切的啊。一人切一个。你们两个神雕侠侣啊！登对哈。他两个算刀工很好哎。你看我看翻锅，会不会像？可以翻。手痒了啊！帅。然后你就我怕我这样，别，我真的好你这样就对，那帅一下。还有8分钟，要不要求救？还不用。来，隔壁走。粉浆是什么？什么内容？面粉，然后一个蛋，然后油跟米酒。它这个浓稠度 OK。可以啊，没有，它最主要是你在打的时候呢，蛋跟水跟酒，你要差不多，你要比的话，它会拿起来有一点点，像它现在就没有半圆，有没有？要拿起来，对，有一点点滑顺的感觉。我要拿筷子，它有些颗粒是对的吗？没有，你用这个比较好啊。可是那个很。那刚才是不是太水了？詹姆斯，你现在詹姆斯，再过来，走不要动，拿回来。我已经懒得处理一下子。我懒得去阻止他，我怎么阻止他都会一直偷那詹姆斯他现在是不是太水？你现在不能怪吴秉成水，你知道吗？照理说小蛮的刀工比较好，就变成他在打那个男生打会比较力气，交换一下，他就换过来，然后那边就慢慢切，快切，你知道？不要急。明明小蛮刀工比较好，对啊，结果还干出活，怪了。我发现这件事情就是小蛮很喜欢尝试一些新的烹调啊，这些新的。他看到要打他就很开心，就是。那是因为小蛮会做菜，所以他会想要学。对，但这个很棒。输赢在其次，最后来这个节目可以学到东西。对，没错。但如果一票都没有拿到，就蛮难看。所以才是重点。我的记录，我现在家里有5只锅子还没有用哎。哇，真的假的？不能输。那你今天是不想拿回去了？没有，我5只太多了。我要做批发商。上一次是谁跟王福利搭配输掉了啊？是你吗？是的。谁跟王福利的？还有他老婆。真的假的？结婚了。你们真的输了。你们选错人了我。要不要求救？我求救吗？求救了。还不用哎。不用。走吧。来，求救。来。那个牌子。好了，可以的。这里。好。一起说，预备起。师傅帮我。来，我倒一下套子吧。1分钟。你的戒指开始好来。快了，来不及了。很削呗，气死。你可以用讲的哦。
好，来，等一下一样哈，这个锅子就把它撤掉了，然后这个一样就把它弄掉，然后换另外锅子了，好，换一个新的锅子，换一个新的来进来。拿一个大碗，拿一个大碗。哇，这么多油饭，太香了。跟刚刚炒的那些菇啊，对，菜，韩式辣酱。因为这已经是一个熟饭了哈，那油脂也够多，所以不再进锅去炒，因为糯米饭怕它到时候太硬，它硬硬的，对，怕它太硬，好难切，它卷在肉里面。这个怎么卷？怎么办？葱花的蒜苗。香菜，比较快，不要用筷子。你要帮他们卷呢。他不卷，他一定要卷。你一定要卷，对。能卷得起来吗？来得及吗？来不及了。cheese 要吗？另外，我觉得是对的。可以，它卷得起来。可以哦。Yes。哇，还好有它卷，不然这个。卷不起来了。锅子要热。热，已经热。知道怎么做知道吗？等一下就煎。哇，很漂亮，很好。好了，就这样了。好，谢谢吴师傅。锅子会不会不够大？好，要会，等一下会，就这样。好，要顾好。夹子，哦，在这定一下多。先不要动它。定型。好，先等它定型。还好，求救时机非常好。非常好。 OK。好的，看看对面要不要求救。来走。很好。还有3分钟。那怎么还没卷？一吃就给他过来。该求救了吧？你们也要卷。对，我们求救要求救。这是开火。没有啊，你先卷啊。你先卷啊，看卷好不好再说。太重。没有啊，先卷啊。哦，也卷，是不是也卷饭？对哦，就这么巧。好，求救，太少见了。慢的。来，2个人一起喊。来，2个人。预备起。这边再举。师傅帮我。1分钟计时开始。一样哈，我刚刚说这边把它铺平。赶快看詹姆斯怎么做。没有时间。詹姆斯要卷几卷？啊？要卷2卷。你来得及吗？可以再大一点，没关系。我们要卷2卷，我卷1卷给他看就好。是哈。拌一拌。因为陈燕很厉害，陈燕很厉害。牛奶就可以继续拌一拌。我没有把握。哪一个？哦，那你卷的时候有没有这样卷？刷一下就好了。一样把它卷进去哈。拿个量杯给他。边卷边压。哇，有点难哎。我也觉得超难的。不会。为什么一直往前撸啊？放轻松。陈燕，你有把握吗？哎，可以哦。就这样把它卷起来。好，超美。哦。然后怎么办？那卷好之后呢？把它放到里面来。油温，断了没关系哦，你先把它切一半没关系。油上来了，然后把它丢进来炸压。好，另外一卷你用。炸多久？好，这样它才能。炸多久？炸多久，老板？不要急，外面酥脆就可以了。它就变散，因为里面是熟的了，像天妇罗一样，有没有？像这样，有没有？好，知道。酥你就可以拿起来了。可以，只要拿起来。来啊，不要再。他说输了。夹子去拿夹子。等一下。还没有啊？放那边。我这么有技巧的拖时间，你怎么把它拿起来？奶龙来，你来夹。多诚实，你看。你也要教他夹。网子嘞？为什么网子不见了？网子刚刚去漏。这件事情他可以做，你为什么不让他做？我示范一下。好嘞，就这样。没有时间示范了。他示范的命已经过了。对啊，加油！而且他理所当然的示范。尽量不要让它烂。小蛮加油，我们看你卷。小蛮你要记住哦，我刚刚加了什么酱料？这样我紧张啊。我们看你差不多慢慢弄，差不多可以再出来，可以吗？已经差不多了。小蛮可以吗？边卷边往里面，我觉得太难了。吴师傅，我们这边在录影如果不用那个帘子，直接先不你问看看，试试看。对啊，我觉得不用帘子好像比较好卷。我没有对你那么严格的原因，是因为他一直在做，所以他没有压实，太蓬了。蛮现在多余的可以把饭弄掉，对，剥掉，饭剥掉。我再来。可以哦，我觉得你快完成了，很好，很棒。压卷，最后把它粘起来，好厉害！你快完成了，压一下。时间剩下1分钟哦，两队要加油，赶快裹粉再炸。谢谢。耶，成功！放口袋。人家敬业。你以为那是电击棒啊？放口袋。太开心了。好。赶快炸！剩不到1分钟，我们看一下对面。哇，我觉得今天两边师傅教的都有困难度哎。好，够。
牛因为它已经是熟的，等于是改变它的结构了，然后可以增加一些风味了，对，番茄，对不对？所以可能在在这边加了韩式的元素，这边有了日式的元素，所以希望在造型上能够比较特别。我要开哦，要开火。去锅子烧谁呢？烧番茄，要烧番茄。那你们的 cheese 什么时候要放？cheese 会跟牛奶搭配，到时候进去之后底下就有一个牛奶 cheese。哦，对，那不要，它是要烧番茄耶。对，要烧番茄用的是烧。加了那个水加了没？差不多了。一百。要等它跳吗？其实可以放下去。谁要跳？油放铁锅其实会去热。油跳。锅子会跳吗？有啦，油跳，油不会跳啦。他怎么跳也没你跳厉害，不跳。是味道够吗？没啊，温度还没上来，不要急。对，慢慢来。好，它等下会很热。好，番茄看似够吗？大家就是心里就觉得怎么样？我觉得就够了，不要再吃，没有时间了。直接还有30秒，看似够吗？只剩30秒了。30秒，那我还不下锅吗？不用急，还来不及，你这那温度上来，我的等下组装了。你的番茄还没有等下组装了，我们都已经弄好了。是味道了。这是干嘛？让我们知道一下。这边是双色的 cheese， 然后加了一个100cc 的鲜奶。那等一下进去之后，鲜奶热度起来，cheese 会融化，那里面就像一个 cheese 锅一样，你就可以搭着吃。很流行的那个 cheese 锅，对，流行那个是纯 cheese， 那个很浓稠。对，那我们今天再把它稀释一点。两边准备收尾，你刚好准备起锅，对，最后叫我加1码。好，油饭时间到。2个时间到了。创意的宴客菜呢，今天用油饭来做成蜜月油饭，这个内容其实大家都看过、都吃过，但今天经过改变之后，两边已经做得非常厉害了。阿基师用油饭再做个创意宴客菜，宴客，有请阿基师。阿基师带来的创意蜜月油饭如何变成宴客菜？请看示范。其实像这样子的一个熟食啊，重新变成另外一个视觉或者是口感。你思考的重点会是什么？我们是在做菜，不是做调味料，是，所以尽可能让它整个主题的那个主题性呢要抓准。这是黑麻油。阿基师，你这道菜有菜名吗？白子千岁。白子千岁是碎，哦，也用肉去卷饭。可是它有海鲜啊，有那个干贝，感觉阿基师排完就可以上菜了。那我待会儿呢就把酒倒进来，中间滚黑麻油跟姜，产生的这个水汽呢，把旁边的肉跟饭给弄熟，给加热了，然后把香味给带进来。那等到烧干了以后，我再把姜放在这个表层呢，做一个提味的动作，这样子。一个好吃的蜜月油饭，再加上了牛小排，精彩的牛小排的加持，我想那就是饭配肉的道理嘛。丢。好，那我现在就上火了啊！阿基师上火，你上火了，苦茶开来，火，酒进来，中间放酒。那个小小的那个好可爱哦，洋葱吗？对，红葱头。哦，红葱头，红葱头，洋葱头是谁？是小丸子的同学。有泽，是洋葱头。Q 哦。对啊。这就用刚才下去的酒水的那个酒气来去蒸它。对，就把它蒸熟。对。你再凑近一点。已经有了。来，小乐，投在这里就好，哦。哇，好香哦！哦，好香哦！真的。也还好吧？好浮夸，吓我一跳。对，干贝干贝用泡的啊？用泡的会不会可惜啊？不会，我没开火嘞。泡了会熟吗？会熟，我放在上面点缀的。嘉靖好，我们都拿干贝来点缀的，明白吗？不吃。来，那这边还有蛤蜊哦，蛤蜊也是。12秒。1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不需要11、12，这么先进的东西就好了。可是它还没有亏亏耶，自己说了，它亏亏了吗？开了那些汤汁就流掉了。它真的熟了耶！知我者成歌。熟了啦，这早就熟了。
这样子蒸一下，感觉超厉害。它就是有饭有肉吧，对不对？还有还有酒。那这个姜里面有浓浓的麻油的香味啊，掉下去。重点就它。你拿和着吃，你才知道多感人。一点盐。哦，真的是点缀，真的是点缀。你看它开刚好熟。哇，有汤汁哎。最喜欢蛤蜊，好肥美哦。哇，越叠越高。哇，你这个太鲜了吧？啊，太鲜了。还好啦。它要等于把水分全部都补进去了。对。酒啊，麻油酒。那你那红葱头还有用吗？啊，红葱头。等一下我剁碎碎，吃一点生的放在上面提味。哦，你这个属性全补齐嘞。补齐了。阿基是盖了一个小房子。那101在就是建的时候，你有参与对不对？有那个混凝土打到101层的时候，我在那边按开关的。这你也可以聊，你也可以聊了。这样就能打到101层。好温馨哦。啊？是。你说什么？这很温馨的感觉。对啊，好想住进去。红葱头这个动作很温馨。不是啊，就是一家团聚的感觉。你看到他一家人都团聚了，没有哪一个还在外面吗？没有。都回家了，都回家了。好，谢谢。漂亮，完成了。白子千岁，吾皇万岁。上桌品尝一下我们今天整个明月油饭的变化过程。来，太棒了，不用吃宵夜。令人好奇的白子千岁，就让我们师傅们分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妹们一人一杯，这样比较方便。来，谢谢。什么菜都有。肉真的熟了耶，那个酒香味好香哦，香，好好吃哦。还有这样。已经在第一回合，先吃这边的。好。哦，来，满满的 cheese。谢谢吴师傅。好多 cheese。好韩式哦，就是韩国现在流行的那个 cheese， 然后配炸鸡还是什么？谢谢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。蜜月天妇罗。硬硬的一根一根是什么东西？意大利面。意大利面。哦，那是甜辣酱吗？五味酱跟甜辣酱结合在一起，然后有点西式的排盘，但是中式调味。因为甜辣酱再搭配那个糯米，会有点像那个大肠锅。党阿 B 锅，党阿 B 锅啦，不是那个大肠那个什么？大肠糯米肠啊，对，糯米肠很像哎。只要再得1票，你们今天这一组就把大奖带回家。准备，获胜的是1、2、3出来，恭喜！险胜险胜！郭主师为什么投那边？今天会投到这边来的是因为他们也蛮认真的，真的，尤其是小蛮剪那个，刚刚剪那一剪非常的漂亮，真的。你被感动了。对对对对。好了，你投了这边，但是张秀师傅他不这么想，为什么？那我最后给的这边是因为说，我想说，既然是比创意，还是要把对我来讲啊，要把油饭的那个味道跳脱掉。那这边的话就真的是就走韩式的风格，那这边的话还是吃得出油饭的味道，所以我把票吧。阿基这一票投给了对面，来。我会投给这一边的原因是，整个饭跟这个酱的结合上面呢，密合度很高啦。那 OK， 除了刚刚的堆叠组合色泽以外，呈现的就是让人家感觉真的是大展宏图啊。鸿运当头，是吧？是。3比2，可惜，恭喜获胜。恭喜！来颁奖。一人1个300。哇，谢谢，谢谢。恭喜！来，这个戏好好再介绍一下，来，请。每个礼拜5。周5的华剧嘛，我们是极品绝配。极
极品绝配是在3月初，极品绝配即将呢在我3立频道跟大家见面，绝对适合合家大小一起观赏。4位加油，谢谢4位，谢谢5位主厨，谢谢。大家记得要准时收看《型男大主厨》。祝我们周5滑吧，整个收视长虹，拜拜。拜拜，谢谢，新年快乐，新年快乐，谢谢。第3届国际料理金牌赛正式开打，各国好手齐聚型男拼荣耀，乔妹再度上阵，能把金牌抱回家吗？我第1届的铜牌，我是第2届的铜牌，希望金牌能够让我们留下来。好的，如果你输的话，下次再换我上，好不好？国际合作赛的竟然一次做2道，最后再放这个，好，谢谢。看你要夏雨乔，你教艾米怎么做这道菜？对，哎，你为什么你要听夏雨乔？这个我不会做的，你会翻吗？你怎么不要的我？快点做！为什么汉堡肉要做这么大？我们把 cheese 放在里面了。哦，如果比面包大的时候，大家会感觉到很开心，对不对？前提之下要把它做完才有办法。感觉上你的汉堡肉好像没有打得很匀。我怕来不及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他刚说可以吗？就说怎样的意思，你知道？夏雨乔怎么样？夏雨乔怎样？你看，他们2个都是用怎样来回答我们的？糖醋虾球，这个 OK 对不对？中华料理，对，太好了，莉莉亚，超会切。哦，就是那个，可以，perfect，放在一起 perfect。哦，又perfect，好像很厉害。最后1棒交接。夏雨乔、艾米那边做得很好哦。有问到了吗？没关系，先下闪，大家闪。你确定？不要好了。更多的精彩内容，请锁定《型男大主厨》。